习迎宾前天安门惊现 AK-47。习19大前最大风险暗杀。日前，英媒披露，在习近平迎宾式前，天安门广场竟出现一把 AK-47突击步枪。评论员认为，习的政敌已没有什么能力搞军事政变，但不排除19大有夜袭宫门的类似事件发生。之前有报道指，习近平和胡锦涛曾遭多次暗杀，而曾庆红在情报和特务系统树大根深，拿下曾庆红或许才能防止暗杀。辛子玲也认为，习近平动曾庆红的可能性是很大的。如果不动江层，会令江派人马有幻想，19大也不会开得好。特约评论员认为，这把 AK-47突击步枪和礼宾枪明显不同，在枪械受到严格管制的中国，大概唯一的解释就是这是习近平的反对派对他发出的死亡威胁。9月13日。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东门广场举行仪式，欢迎文莱达鲁萨兰国苏丹哈桑纳尔博尔基亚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。据路透社报道称，在欢迎仪式开始前，天安门广场地面上出现一把 AK-47突击步枪，仪仗兵随后捡起这把突击步枪。中共军队56式冲锋枪是前苏联 AK-47突击步枪的仿制品。作为安保重点的北京市，9月12日举行了维稳安保大会上，北京市委书记习近平亲信蔡奇严厉发声，强调要建安保铜墙铁壁，要求北京市官员站好政治站队，坚决维护首都政治安全。时政评论员表示，政变在专制体制和宫廷政治里算是常态，这种风险在当今的中国社会自始至终都存在，决定政变是否出现，只跟冲突的激烈程度与结果的残酷程度有关，以及失败的一方有多严重有关，与实力的对比或是形势的优劣无关。要搞军事政变或在19大会议上拉帮结伙、搞突袭，这些管道基本上都没有可能，因习近平的政敌都不掌握这些管道了，剩下的手段不多，暗杀突袭是永恒的政变模式。港媒《证明》杂志2017年9月号称，最近被党军封为最高统帅的习近平，决心排除过去北戴河会议老人干政、妄议中央的恶劣传统，于是今年北戴河波涛不兴，小会议政，但治国理政、权力分配、人事安排，均由党政军大权在握的党的核心一人说了算。江泽民和曾庆红一伙要想19大上搞之前，逼迫胡锦涛同意江泽民留任军委主席的突袭，基本是没有可能了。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刚落马时，有媒体报道指他私藏很多武器，真到危急时刻，纠集一批死党门客抄起家伙夜袭宫门，这一套其实是他们的本行。接下来数星期是否发生戏剧性的变化，值得关注。胡锦涛和习近平都曾遭到政敌的暗杀。2006年5月初，胡锦涛以军委主席的身份在黄海视察北海舰队时，2艘中国军舰突然同时向胡的驱逐舰开火，企图暗杀胡锦涛。2009年4月23日，中共海军史上规模最大的多国海上阅兵活动在青岛海域举行。胡锦涛得到密报，将的人马拟在阅兵时制造震惊世界的黄海谋杀案。以上2次暗杀都以失败告终。据海外流传，在2012年8月的北戴河会议前后，周永康至少2次试图暗杀习近平，一次是在北戴河会议室放置计时炸弹，另外一次是趁其在301医院做体检时打毒针。由于当时形势危急，习近平一度需移居西山军事指挥中心，以防不测。这些暗杀均由周永康的助理和警卫谭红实施。作为江泽民的大管家，曾庆红在当权后期曾掌控中组部、中办、中央党校、统战部、安全部、港澳办等多个实权核心部门，其培植的特务遍布中共内部和海外。19大前曾庆红搞次暗杀行动，不是没有可能。19大之前，外界分析习近平应该维持局面稳定，动层的可能性较小，但体制内学者辛子玲不这样认为。辛子玲在海外媒体看中国采访中表示，现在就剩下江和曾2人，曾庆红的作用就是江泽民的军师，很多主意都是他为江泽民出的。如果19大前打大老虎，
曾庆红还是最主要的目标。辛子玲表示，19大前总要有一些动作，为19大造势、祭旗。如果不动交层，19大也不会开得好，因为主帅不倒，会令将派人马有幻想。他说，19大前总要有一点动作，那不会就这样了。如果曾和江都不动，那开19大也开不好。他那些人马势力会觉得主帅不倒，还有希望，还有后路。如果曾倒了，将这个派系就算是覆灭了。他认为19大前动层可能性还是大一些。其实推断19大前打大老虎的目标人物是曾庆红，不仅仅是辛子玲。自由亚洲电台早前的报道引用2位中国通学者厉明章及波士顿大学的傅士卓教授分析认为，19大前后如果再有大老虎落马，首选是前中共国家副主席曾庆红，